去九玄制药。詹姆斯·史密斯下意识地反问一句，旋即诧异道：“去九玄制药干什么？”胡月琪声音有些激动地说道：“有一位朋友帮我和小兰解决了九玄再造完的临床实验名额，他好像真的跟九玄制药的高层有关系。我向他请求给小吉米一个名额，他同意了。我们现在正在赶过去跟那边对接，你也赶紧带着小吉米过来吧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疑惑道：“你们2个人不也已经被他们刷下来了吗？小吉米也达不到他们的积分标准，你那位朋友到底是什么来头？怎么有这么大的能耐？”胡乐奇道：“我也不知道他到底是什么来头。他说他与九玄制药的魏亮关系很好，虽然没什么能够证明他真认识魏总，但是我感觉他并不是在跟我们开玩笑，所以这件事情我心里还是有几分把握的。”“怎么可能？”詹姆斯·史密斯非常认真地说道：“乐奇，九玄制药的很多内幕你并不了解，但是我可以明确地告诉你，即便是魏亮，也不过是九玄制药幕后老板的一个代言人罢了，他绝对不敢在这件事上给任何人开后门。”胡乐奇道：“可是他说的非常真诚，我感觉他真的不像是在跟我们开玩笑。反正你人就在金陵，我们也已经回来了，带着小吉米过来跟我们一起试一试，哪怕不成也没有什么损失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迟疑片刻，问他：“乐奇，你的这位朋友叫什么名字？是怎么认识的？”胡乐奇道：“他叫林晨，是我们徒步的时候认识的。”林晨，詹姆斯·史密斯更是诧异，你认识的人如果叫叶晨的话，那这件事情应该是没问题。可是林晨，我没有听说过这个人啊。说着，詹姆斯·史密斯又问：“你说的这个林晨，大概多大岁数？”胡乐奇道：“看起来也就20出头吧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有些失望地低声念叨道：“20出头，那看来应该不是叶晨。叶晨已经快30岁了。”胡乐奇开口问他：“史密斯先生，小吉米的情况怎么样了？”“不太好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声音十分颓废地说道：“金陵这边的医生说，小吉米的癌细胞已经扩散到多处脏器，而且癌细胞对化疗药物已经有些免疫了。做完这个化疗的疗程，如果没有太大的改善，恐怕就只能采用姑息疗法了。那样的话，基本上也就是终末期了。”胡乐奇问：“小吉米现在在哪？跟你一起在教会吗？”“没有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说道，“小吉米在金陵人民医院的日间病房化疗，他的妈妈在陪着他。”胡乐奇惊讶地问道：“你太太也来了？”“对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说道，“他前些天安顿好了美国那边的事情，把房子也卖掉了，然后就带着女儿过来了。最近2个孩子都交给他来照顾，我主要精力都在教会这边。”胡乐奇轻叹一声，问他：“那史密斯先生，你要带小吉米过来吗？你如果一起的话，我就在九玄制药门口等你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沉思片刻，咬牙说道：“华夏有句古话叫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这样吧，我现在就去医院接小吉米，然后去九玄制药门口跟你会合。”胡乐奇道：“没问题，咱们九玄制药门口见。”说着，胡乐奇又叮嘱道：“为了史密斯先生，我那位朋友说，这一定程度上属于特殊操作，让我们千万不要声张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不假思索地说道：“我明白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挂了电话，便对教会的朋友说道：“我有点事要先走，这里拜托你们了。”教会的朋友大都和史密斯一样来自美国，他们中有几位来金陵的时间比较早，由于宗教信仰的原因，很快便在教会相互结识，然后与教会一起做起了一些小慈善。
詹姆斯·史密斯也是基督教徒，带着儿子来金陵落脚之后，便本能地找到了教会，于是便与众人相识。几人知道他的情况，知道他有一个病入膏肓的儿子，现在正在金陵人民医院的日间病房接受化疗，但据说也只是暂缓一下死亡的进程。整体上，史密斯的儿子已经时日无多，所以听闻史密斯有事要走，其中一人连忙询问詹姆斯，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需不需要我们帮忙？詹姆斯·史密斯摇摇头道，我要去接我儿子，再到九玄制药那里试一下运气，看看有没有机会。那人点头道，有事要帮忙的话，随时联系我们。好，詹姆斯·史密斯应了一声，匆忙离开教会，打车前往人民医院。自从来了金陵之后，他们便先带着孩子在金陵人民医院建了档，然后开始在这边用和美国同样的方案进行化疗。一开始他住在医院附近的酒店，等他的老婆珍妮也安排好美国的一切，带着女儿赶到金陵之后，他们便在医院附近租了一套房子。詹姆斯·史密斯听从叶晨的建议，每天都忙着在金陵做些力所能及的慈善。他的老婆珍妮便根据医院的要求，在需要化疗检查的时候带着孩子到医院，晚上再带孩子回家休息。小吉米的癌症其实已经基本进入了终末期，现在使用的化疗药物都是市面上最好最新的，但是即便如此也无法根治癌症，能做的只是尽可能延缓癌细胞的扩散。对癌症患者来说，最好的结果是发现原位癌，切除便可彻底痊愈。若是已经发生转移的癌症，那最好的结果便是找到可用的靶向药。可是不同的人有不同的基因，有人运气好，能够在基因中找到靶向药的靶点，就能够依靠靶向药取得非常好的治疗效果。有的人运气比较差，基因中找不到任何靶点，就无法使用靶向药进行治疗。没有可用的靶向药，那就只剩下传统的化疗与放疗。小吉米现在的情况，化疗已经是最后的一道屏障，但詹姆斯·史密斯很清楚，现在这最后的屏障已经岌岌可危，他能够支撑的时间恐怕只有寥寥几个月了。詹姆斯·史密斯轻车熟路地来到医院的日间病房，此时病房内的每一张床上都躺着一位正在接受化疗的癌症患者。在这些癌症患者中，小吉米的年纪是最小的一个。原本这里还有一个年仅5岁的白血病终末期患儿，前段时间内为患儿通过了九玄制药的审批，得到了临床试验的名额，被转入九玄制药的内部实验室接受治疗了。当时的詹姆斯·史密斯非常羡慕，可是羡慕也没办法。按照九玄制药的积分制度，年纪小、症状重且家庭困难的孩子往往都是能优先入选的。此时吉米正躺在病床上，眼下他的身体已经枯瘦如柴，头发也已经完全掉光，看起来非常脆弱，而他此刻眼睛微闭，看起来是已经睡着了。詹姆斯·史密斯的老婆詹姆斯此时正疲累地坐在床边的凳子上，见丈夫进来，珍妮有些惊讶地问道，詹姆斯，你怎么来了？教会下午不是要给无家可归者筹备救济吗？詹姆斯·史密斯没回答他的问题，而是看了看床上的孩子，问他，吉米睡了？珍妮轻轻点了点头，心疼地说道，呕吐得越来越严重了，医生给他的化疗药物里加了一些抗呕吐的药，但是新增加的药会让他比较嗜睡。说着，珍妮红着眼低声道，史密斯，前2天增强 CT 的结果出来了，吉米的癌细胞还在增长扩散，这1周的化疗基本上没什么改善。医生说，眼下他的身体状况已经开始快速下滑，
就像一台失控从高空坠落的电梯。化疗药物只能勉强减缓一点它下坠的速度，但最多也就是从2个月延长到2个半月这样，甚至连3个月都很难达到。说到这里，珍妮捂着脸泣不成声。詹姆斯·史密斯连忙上前将她揽在怀里，低声安慰道：“别哭了，说不定还有别的机会。”珍妮摇头道：“我不想再盲目地抱任何希望了。我现在在想，是不是把吉米的化疗停掉，剩下这几个月带着他回美国去。他的祖父祖母、外祖父和外祖母都在等着见他。回美国起码可以让他生命的最后阶段和家人们在一起。”詹姆斯·史密斯说道：“现在还有最后一个机会，虽然我不知道这个机会成功的几率究竟有多大，但是只要还有机会，就一定比没有机会要强得多。”说着，他对珍妮说道：“让护士来给吉米拔针吧，我要带他出去一趟。”珍妮诧异地问道：“你要带他去哪？”詹姆斯·史密斯想到胡乐奇交代过他不要对外透露，于是便道：“你先别问这么多，答应了对方不能乱说。不过你放心，有任何结果，我都会第一时间告诉你。”本期视频结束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精彩内容。